气，都没有声音的。哦，钱包，应该蛮多零钱的吧？应该蛮多零钱的。10块钱，5块钱。打开。哦，请问这罐汽水要多少钱呢？这罐汽水啊，上面写着60块。噔噔。那有没有考虑刷一下条码，让我知道一下大概多少钱？哔，多少钱？60块。他们家在。